大家好，我小魔，今天来抓螃蟹。前段时间老是钓鱼嘛，老是空军啊，虽然钓不到，今天就来这个小溪啊，来捞点螃蟹，捞点鱼啊。这个小溪的水啊，好冷啊。我们这里已经进入这个秋天了，这个季节是很明显的，一进入秋天，风大了，然后有点冷了。来，开始抓螃蟹。兄弟们，现在先用传统方法啊，来诱捕这个螃蟹啊，就不用暴力了啊，先抓一个我们本地的这个马扎啊，这样然后把它用根草呀什么都可以啊，就这样啊，把它当一个简单的一个诱饵，然后就这样，是吧？教你们一招，来开始。根据我多年捕螃蟹的经验啊，一般螃蟹就躲在这种下面啊，螃蟹的居住区旁边一般是有很多这个碎沙石啊放出来啊，所以说我们试一下把我们的诱饵放下去，就这样在旁边诱捕它就好了。可能是因为最近天气有点冷了，它不出来，要么就是我刚才动静太大了把它吓到了。但是这里肯定有一个螃蟹在里面，兄弟们，实在不行我捞一下。你们看一下有没有鱼啊，这个石头下面一个有鱼。兄弟们看到没有，这个本地的八十鱼啊，但是还太小了，还小得很，放了再养着吧。再试这里啊，大鱼都跑哪去了？哎呦，哇，撞了撞了撞了，现在撞了，哇，这个不小了，三个都是八十鱼啊。这种听说啊卖一百块钱一斤的，这种干的一百块钱一斤，八十鱼，收获三条。好，现在看到没？看到没有？好多啊！哎，进来，哎，好了，有，有，看看这里有没有啊？哎，看到了，看到了 ，nice， 进来，看看有没有啊？那有个，我还要藏，就抓到一个。啊，什么？这种虫是水虫啊，这个是水虫，咬了有点痛的。上货啊，又抓到一条。哇，好多啊，又搞三条，又来了。下去，这个就是我们本地的八十鱼啊，一百块钱一斤，这螃蟹，小螃蟹，水无功。兄弟们，想不到这小溪啊，现在这个资源这么丰富啊，然后这些小的八十鱼啊，虽然很好吃啊，但是还太小了，我们就先把它放回去，那螃蟹就可以先拿着了。这小，哎呦，这哎呦，那个也太小了，像这个也这种也太小了，就先放回去吧。像这些啊，都特别小的，先放回河里面，等它们养大、长大点了，我们再来捉。哎。要抓我们只抓那些大的，先放回去吧。哎，舍不得走呀、啊。各位大哥，我记得我们小时候啊，经常去河边、啊、抓这种螃蟹来吃啊，主要是吃这个脚啊。然后我们一般是吃生的，就这样吃啊。都是肉啊。可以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水资源啊，这个大的七十八都躲在这里，看到了没有？如果拿个鱼钩啊，在这里一丢啊，肯定能钓上来。但是我们的话就不捞了，就不打扰他们的宁静了，让他们好好繁殖啊。看到辣条了，
兄弟们，这就是辣条，尽量不要去招惹它。兄弟们，这个螃蟹我们也把它给放了，要多不多，要少不少，也还不够塞牙口的，所以说放回去啊，让他们再长大一点啊，走吧。